各位好，我们今天要组装的是双臂机器人的750瓦关节。那首先介绍一下工具，第一个是六角扳手，第二个是扭力扳手，第三个是钩扳手，再来是胶锤，再来是后拨龟，然后再来是组装铜柱所使用的工具。那这个是到时候要组装轴承所需要使用的间隔环，会搭配胶锤一起使用。接下来我们要组装减速机跟马达垫子的部分。那垫子部分先前有请厂商先帮我们跟外壳做一个粘合，那接下来就是做组装。那我现在会放一个六角扳手进去做一个对位的动作，因为它现在有磁力，它会比较不好做一个定位跟转动。这样就吸住了，这样因为刚才有放这个定位，所以现在可以进行锁螺丝。那螺丝的部分，除了有这个定位字距以外，其他的长度会是一样的。所以同样也是要对角锁。接下来是要上扭力的部分，然后它的扭力是8.7，然后它是 M5，那同样也是要从对角开始上。好，然后接下来可以组装下一步。接下来是要组装轴承的部分。然后这个轴承是组装在马达的转子上。我会使用胶锤，然后在内环的部分进行敲击，让它慢慢的进入。然后要平均施力，然后小心不要敲到外环，轴承会比较容易坏掉。然后稍微敲到它跟这个转子平了之后，就可以组装下一步马达盖，然后用马达盖的边缘把它逼下去。那马达盖的部分，这3条线是马达的 UVW 的线，那这3个孔位是需要去对于这个颜色去做一个搭配。那这孔位稍微对齐之后，先采用比较长的螺丝
将马达盖逼下去。然后3个点交互的去锁，然后让马达盖慢慢的沉下去。然后有一边稍微逼下去之后，可以换比较短的螺丝。这个也可以换比较短，就是换回它原来的螺丝。好，然后锁紧之后，也稍微上一下扭力。它的扭力是 N4 的话是4.3。好，接下来可以进行下一步。下一步的部分是安装轴。从后面减速机的后面把轴放入，然后对到孔之后进行锁附。接下来是安装轴承的部分。那首先我们也是使用间隔环压住内环，然后用胶水进行敲击。
然后确认它差不多有到轴的那个定位点之后，然后再安装刹车盘。先把刹车盘的孔位对齐，再平均压入，之后进行锁附。好，然后接着下一步是组装这个 encoder 的齿环。接下来要锁附的是 encoder 的齿环，然后它是用十字的螺丝，所以要用换十字的起子这样。好，安装完齿环之后，接下来要先放入一个间隔环，然后再安装编码器的读头。然后要确认一下编码器的读头跟齿环的间隙要落在0.05跟0.35之间，所以我会用这个厚薄规，然后放0.35、0.3的这个，确认它的间隙可不可以达到0.3，然后如果放0.4，看它会不会超过。如果0.4过不去的话，就是 OK。好，然后接下来我们要安装这个轴承在读取器的中间。
确定这个齿环、这个轴承有装好之后，接下来我们先上铜柱。用这个再把它锁紧。然后接下来锁那个齿环的读取器跟它的支撑架，然后轴承先与支架做一个组合。确认一下高度有到。然后支撑架先跟铜柱做一个结合。然后轴承的部分，我再让它倒一下定位。接下来读取器的位置需要在刹车的对向，然后接下来我们来组间隔环，以及轴承用螺帽。那这个要使用钩扳手来进行锁紧的部分。好，然后最后一步我们来组装刹车，然后这边有2个pin与刹车的支架可以做一个对位。最后将这颗螺丝锁紧。好，那我们这样就完成了750瓦关节的组装。在每个关节组装完之后，我们会针对每个关节进行一些基本的测试。那我们会将它的驱动器跟关节做连接之后，用驱动器的程式去做测试。那现在我先让它跑一下。好，然后
画面上会显示出它测试的结果，这样，然后可以做确认。然后它有5种测试，我刚才进行的是 PWM， 然后也可以进行encoder 测试。那它这样可以正常转动，基本上就代表这个关节组装完是没有问题的。好，那这样基本测试完成，我们确定这个关节没问题之后，就可以将所有的关节进行接下来的组装。